大家春节好。虽然呢不能给大家送钱啊，但是呢要和大家推荐的五部和钱有关的纪录片你们一定要去看，而且看到我们今天视频结尾呢还有这五部片子的所有链接。推荐的第一部片子呢叫做 Laws of Scam， 至尊骗术，讲的呢是环保界的索罗斯格雷格里扎维，我们就简称他叫大扎，如何呢让法国政府在2008年到2009年间损失至少16亿欧元。大扎这么牛，主要是呢他发现了一个呢欧盟碳排放权交易的超级漏洞。关键来了，这个漏洞是什么呢？怎么靠这漏洞赚钱呢？这里呢就允许我小小的剧透一下，这个漏洞呢就是在不同的欧盟国家之间啊买碳排放配额，它不用交增值税，但是在同一个国家交易你就需要交这增值税。大扎就发现几个倒手啊，国外买国内卖，这就能多薅个增值税的钱。一般呢这个钱呢也是要上交给政府的，但是大扎呢把这笔钱呢转移到了境外账户，他就能躲过政府。当然了，纪录片呢可比我说的精彩多了，高明的骗子啊还不光是大扎一个人，几个中年老骗子在一起耍嘴皮子，那可以太有意思了。而且呢大扎现在在做什么我猜你绝对想不到。而看完这个片子呢我就在想啊，不管多正义的事儿，只要有利益存在他就有骗子的身影。第二个呢想和大家推荐的呢是一个系列片叫 Dirty Money， 黑钱。第二季一上来就爆了特朗普大女婿的瓜，这豆瓣评分直接就冲了9.1，完美的超过了第一季的8.7。那这个系列呢每一集呢会揭露一个企业或者有钱人贪腐的故事，看完啊你真的会觉得这钱有点黑。这里呢我们还是重点介绍一下呢特朗普家族他大女婿库什纳家的房地产公司。看着这库什纳呢是挺温文尔雅的，但是啊他们家挣起钱来还真的是有点没有底线。比如说这库什纳家呢在纽约啊房产比较热门的一些地方呢就收购了本来呢就有租客的一些公寓，然后呢他们就在旁边搞什么施工啊等等的扰民活动，逼着啊受不了这噪音污染和致癌物气体的房客呢自动搬走，然后呢他们家呢就对这些公寓呢装修升级再高价租出去。就靠这一招啊他们家就赚了超过1.5亿美元。整个系列当中呢还有更多啊这割韭菜的戏码，您呢可以自己好好去刷一下。第三部呢要和大家推荐的呢就是成为沃伦巴菲特啊，这部 HBO 的纪录片呢啊还原了股神怎么从一个亿元的儿子慢慢成长成为身价1100亿美元，世界上最有钱最有影响力之一的人。而那纪录片里啊86岁的股神他依然呢在奥马哈的老房子里住，自己呢还开着车呢去上班，而且呢你除了能听到呢巴菲特自己谈自己的人生，还能听到呢什么芒格啦巴老的孩子啊等等他身边的人的分享。这个当中啊你除了能学到他在投资和创造财富上的一些智慧，也能听到呢他对于人生的很多建议。 But you're going to get one body and one mind and that's all you're going to get and that body and mind feels terrific now but it has to last you a lifetime。今天呢要说的第四部纪录片乔布斯最后一件事情呢是要特别推荐给我们粉丝当中的果粉和乔布斯粉的啊，正好呢乔布斯逝世呢刚满10年了，所以回顾一下呢 PBS 呢在他逝世的时候做的这个片子呢还是很有意义的。那片子呢是关于呢乔帮主他的成长以及呢自己如何打磨产品的故事，用了大量的历史素材还原了一个时代的记忆，同时啊你还能听到一大批和乔帮主同一时代的科技大佬他们如何回忆纪念乔布斯的，看他是如何改变整个世界。最后呢请允许我王婆卖瓜啊，推荐一下我自己呢去年12月上线导演的新片啊世界商铺，这个是关于呢中国对外贸易的一个故事。我当时呢是带着一个小的团队跟拍了几个中国外贸商人和美国商人疫情后的故事，想呢从普通人的角度呢去看看我们国家外贸的发展史。欢迎来到。最后呢祝大家虎年财运亨通，送上这五部纪录片的观看链接。喜欢我视频的朋友请给我点赞关注转发和收藏。